慈济科技大学护理系举办了体验营，吸引近百位国中生学习的是护理专业以及人文精神。抱着模拟新生儿，来自全国28所的国中学生体验宝宝洗澡的过程，让他们都直呼妈妈真的好辛苦。就是让我想到以前出生的时候，妈妈给我洗澡，那种感觉是妈妈会很细心的，就是让我不要感染啊，或是吃到水啊，就是感觉妈其实很伟大这样。你知道妈妈怀孕的时候有多辛苦啦？慈济科技大学护理系举办护理人文体验营，课程也安排学员穿上孕妇套装，体验孕妇生活的不便，同时还有 CPR 急救等等专业训练，让同学实际操作。如果说他是真的人的话，就把他救活了，可以就是会觉得很开心的。培养他们一些生活人文的礼仪，还有专业的一个培养的过程是怎么样，让他们在8年级的时候就可以体验到未来护理生涯是怎么样子的一个过程。许多志为护理的学生经过这次体验营后，让他们踏上护理之路抢救生命的心更坚定了。台新闻真善美志工范吕昭花莲报道。